微信旅行社带着董事长去旅行。2019年11月16号，来到了中越岘港的地方。那对面呢，所看这个江应该说是寒江。我们现在在福朋喜来登35楼，那在健身房中心，看一下有烤箱、蒸汽室、淋浴间、洗手间。OK， 还有一个是可以跑步的地方。啊，这是可以，这是女生的休息室的地方。那我们再往这边看，你往里面走，可以到健身房的中心。这是24小时开放的。希望大家有机会来中越，可以住这边，蛮新潮的饭店。